大家好，如果你曾经有问过你的冷气厂商多久要清洗一次冷气，或者是你自己没有问出口，但是你自己曾经有在心中问过这个问题的话，麻烦你帮我按赞订阅。我这一集就为大家来分享有关于多久要清洗一次冷气的这个问题。那这边影片就正式开始了哈。这个问题我觉得应该反过来思考，是我想要反问你一个问题是：你想要你呼吸的空气有多干净？我们以这个角度来思考这个问题，可能会比较有效率的得到答案。其实我这边要讲的真正的解答是，我也不是要你多频繁的去清洗冷气，但是我要你的做到的一件事情是，请你频繁的清洗滤网。滤网比较重要。我这么讲哈，一个机器它的第一关把关就是那个滤网。如果滤网越干净，灰尘就越不容易进到机器内部，那相对的，机器内部就越不会脏。那只要机器越不会脏，你所需要请专业厂商来清洗冷气，或甚至你自己去买那种喷雾型的那种清洁剂，自己 DIY 都不管，你的频率就会越低。所以我们回过头来是，虽然我要问的问题是你希望有多好的呼吸到多好的空气，但真正的问题是你有没有频繁的清洗你的滤网。其实你的滤网越频繁清洗，它保持的越干净，它能够过滤它能够阻挡的灰尘量就越多。那它只要提高了它的拦截率的话，其实你的机器内部就越不会脏。所以我们从这个角度来看，那我就回答的问题我就会改成是：请问多久我们应该洗一次滤网？好，我们以这个角度来思考。那我们再进一步讨论哦。滤网这东西，有客人会跟我说看起来就是没什么脏啊，感觉灰灰，但是还好没什么脏啊。但事实上，我就告诉客人一个东西，你手去搓搓看那个滤网，如果你能够搓得起灰，你肉眼看不到灰尘，但是你手去搓它，它还是能够被你搓起一点点的那个那个屑的话，其实那个上面就已经有附着成一层了，只是我们肉眼看不到而已哈。所以呢，我的总结就是，我们多久洗一次滤网？我会建议啦，在我之前其实也有分享过一个小故事，就是客人的新生儿，小朋友刚出生的小朋友，冷气没有开没事，开了冷气之后整个背部起红疹的这个问题，我有跟大家分享过。那同理而言，其实滤网越干净，它过滤的灰尘量越大。我们想一件事情，它吹出来的空气是不是就越干净？那对你的呼吸道，你所吸进去的空气是不是就越好？那你对你身体是不是也越健康？好，不要想说，我洗冷气好麻烦的，洗滤网好麻烦的，我要拿梯子拿椅子站上去，打开盖子去拿来洗。事实上，拿滤网下来洗，好，你可能拿梯子拿椅子会稍微麻烦一点点，比较危险一点点，但是这个一点点的动作，你其实拿下来洗一洗，可能不用1分钟，拿抹布擦干一下，可能1分钟就干的东西，然后就放上去，就完成了一个动作。这个动作我会建议我们如果能的话，夏天有在使用冷气的那段期间，最好看能不能2个礼拜就洗一次滤网，当做一个周末的一个固定动作就好了吧？就洗一下滤网，然后擦干就放回去就好了一个动作。其实就那个还是那个重点只要滤网越干净，机器越不容易脏，你就越不需要花钱请人家来洗冷气。那为什么我不这么鼓励大家去频繁的洗冷气？即使你去买那个药剂自己 DIY 你没有请人家来专业来洗，那你买那个药剂不用钱嘛，也是要花一笔钱吧？好，洗滤网就不用额外花钱，但你水是水会有水费，但是那个价差这么多，不要频繁的用喷雾剂或者是请人家来洗的。另外一个关键也是因为喷雾剂也好，或者是专业的清洗人员也好，他们都使用了化学药品来加速来帮助清洁或者代谢，或者洗到更深层的污垢，把它洗出来。那既然它都是利用化学药剂来做清洁的话，其实那些化学品多多少少对于鳍片或者是对于这个机器本身的这些零组件来讲，都是一种伤害，因为难免会有点侵蚀腐蚀，或者是它即使它有挥发性，但是那个挥发的过程当中，它或多或少还是会伤害到了一些周边的那个
零部件的部分，它可能没有立即性的受伤造成受伤，但是你很难说明它完全的100%的不造成伤害。好像外面有看过厂商，他标榜他的药剂是无毒的，那但是无毒的这个东西，它终究是化学品。这个化学品它有办法去说明这化学品对这个机器的所有的比方说塑胶材料、金属材料、金属的铝材料、铜材料，甚至它表面附着的那个清水材料、涂层，然后电路电机板、电子零组件的部分，完全都无损啊，无伤害吗？那如果它没办法完整的完全说明，那我们是不是可以先假设它终究再怎么无害无毒，还是或多或少有点受伤呢？那与其会造成风险，那我们是不是能够用一个最简单的常洗滤网的这个动作来替代掉这些后续的这些行为呢？那这样子是不是可以更又省预算，然后又更简便的来达到我们这个根本性的要为我们自己的健康做把关的这个动作，其实对自己也更好，对口袋的荷包也更好呢？那我讲了一个比较不客气一点的，或者是讲了一个比较欠揍一点的，就是如果你家里面有新生儿，或者是你女儿告诉你说，爸爸怎么味道闻起来都有一个霉味，有一个臭臭的味道，我相信你立刻就会跑去洗你的滤网了。好，你自己可能不在意，但是小朋友只要一跟你反应，或者你老婆、你太太跟你反应，我相信你应该会马上跳起来，马上去做这个动作。当然，自己生活比较无所谓，但是家人的健康，我相信这是每个爸爸妈妈们都是很在意的地方哦。所以我的最后的答案就是，多久洗一次冷气，我觉得没有多重要，但是频繁的清洗滤网是很重要的，甚至应该最好是能够每使用冷气期间，最好是能够到2个礼拜就清洗一次滤网，可能对机器也好，对你的个人健康也好，都是有帮助的。冷气如果一个脏的这个问题，它所衍生出来的可能不止就是你会闻到那个臭扑鼻，你甚至可能会因此而发生冷气不冷有可能发生，因为灰尘把风轮堵住了，或者灰尘把鳍片堵住了，吸不到风，那就自然就吹不出冷气，没有足够的风让它做足够的冷气量让你吹出来，所以冷气不冷可能会发生。那第二个是冷气可能会因此而滴水漏水。好，滴水的可能是因为它在风轮地方过冷了，灰尘卡在那边了，那在那边额外产生了冷凝水，那这时候是滴水。那灰尘如果是卡在滤网的部分，那你水盘因为吸不到做不出水，那水盘的水反而被风轮给吸出来了，那这时候水量就比较大，变漏水，它的水流变流水的状况。那甚至更严重的不一定是严重度更严重了，但是它是造成一个更奇怪的状况，就是冷气甚至会震动。它可能是因为灰尘堵满了，吸不到风了，没有额外的足够的风给它之后，它的内部但是还要持续吐出气来嘛，那这时候变成它的形成了一个无形的一个风墙的概念，那变成造成了一个密闭型的一个负压状态。那这个负压它持续要吹风出去的过程当中，它的内部抽不到气的过程中，它变成是会机器内部会有一个不正常的抖动的一个状况，这都是因为灰尘过脏，因为机器过脏而导致的一个衍生的这些状况。如果你家里面现在或者是有发生过上述的这三个状况，冷气不冷、冷气漏水、冷气震动，是不是可以证明我说的这个状况是真正存在呢？好，所以呢，冷气清洗多久一次不重要，请记得滤网常清洗才是重点。OK， 今天分享就到这边，谢谢大家。